赠去婢，唐·崔郊。公子王孙逐后尘，绿珠垂泪滴罗巾。侯门一入深如海，从此萧郎是路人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公子王孙竞相争逐在后面，貌美的女子流泪湿透了罗巾，一旦进入深幽如海的侯门，从此心中爱恋之人便成为了陌路之人。再读一遍，赠去婢，公子王孙逐后尘，绿珠垂泪滴罗巾。侯门一入深如海，从此萧郎是路人。